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云林的六帮马。每一年举办的过路绕境总是闹热滚滚，但是这摆疫情愈来愈严重，加上有真侪民众也未注第三剂疫苗，所以决定要来取消掉绕境，而且是比较着旧年简单来过路就好。 六帮马即摆过路活动会伫咧5月14号举办，今年嘛刚好一组顶头来带队，因为即马还有真侪人伊未做第三剂预防针，所以活动无开放予民众参加。阿公阿嬷来遮参与这个物件吼，惊感染到个孙啊吼，啊足惊危险安尼。虽然今年温泉活动互取消，不过伫咧5月13号暗时啊，下暝头红坛同款有起马顶头表演，由明年度的庄头。 过溪谷带领神教，直接直线往那个大北市红坛。这几年受到疫情影响，六帮马的过路活动，伫咧今年已经是第3摆用简单的方式举办。啊，伫咧过路迄天参加活动的工作人员，嘛拢会专程挂嘴暗。 有事没事，赶紧转开华视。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